这几天寒流来袭，造成森林真侪养殖鱼的沙白鱼是关死，但是就是三万多只沙白鱼，森林管护呼吁，若是有灾损的养殖户，都要赶紧通报；若是达到天然灾害救助标准，都会办理补助。沙白鱼在水面上浮浮沉沉，受这波寒流的影响，去年第四乡前两三天的半暝啊气温低十度，嘛造成真侪沙白鱼因为寒蛇冻死，有养殖户分养殖的沙白鱼。损失就超过一千尾，很难估计啦，因为吼只只水底看无，嗯，哦，所以很难估计，放两千几尾啊，安尼唔就超多要一千只，对啊，你啊日头要十外十度以上，伊就袂死啊，还袂死，哦，是惊之前冻着，伊会搁达达死安尼，系啊系啊。我们台西养殖户表示，因为当地养殖池属于蛤蟆和沙白鱼的混养，水池的深度较浅。那岛上低十度的低温，往往造成沙白鱼航海损失。即当开大水井的水车来减少损失。对此，文管处龙岩处的呼吁，养殖户有损失要赶紧来通报。我们这边吃到是因为我们这边都是以石目鱼的跟那个文哥池的那个混养嘛，哈。那排气的部分目前大概严重大概只有3%左右了，我们吃到大概3%的左右。龙岩处统计到25号截止。台西沙白鱼受到关海关系大约3万多尾，虽然还未达到天然灾害救助标准，但地区来关注统计资料，也希望养殖户渔民要做好防范措施，避免造成第二届航海损失。记者王文尼报道。